傅，对不起师傅，请师傅看一个，62年属虎女的，她要改名字，她要改的是12345566。六二年属什么？属虎女的。属虎的什么？第二个什么名字啊？傅雨红，是三点水加个红，红利的红，就是那个康熙皇的那个红，嗯。傅雨红，傅雨红很好啊，这个字吧。喂、就傅雨红第二个吧，嗯嗯。第二个傅雨红，好的，感恩师傅。